这是全新的奥迪 A3L， 也就是三厢的加长版。那这台车子的售价大家应该非常熟悉的，重点是它现在终端市场有2到3万的现金让利啊，所以它的裸车价基本是在18到22万之间。当然对比两台比较老的竞品的话，它还是贵了2到3万块钱。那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它究竟贵在什么地方。第一点肯定就是外观设计方面了。那奥迪粉都知道，这台 A3 前脸用了很多 RS 家族的一些设计要素，尤其是这个蜂窝状的格栅呢，三段式的机盖，还有这个锯齿状的头灯。那这些其实在奥迪家族里面都是比较贵的车型才会用到的，所以这台车子我觉得起码在豪华 A 级车里面，它这张前脸是最贵的，最值钱的地方。那第二点就是这台加长后的 A3， 它的后排膝部空间确实表现不错，像现在有将近3拳的一个腿部空间了，所以它整体的表现跟一些合资 B 级车已经是差不多的，翘个二郎腿其实并不是什么问题啊。重点是它的后备箱空间也是相当不错的，大家可以过来看一下哈。像现在打开之后，我们放满器材还有相当大的一个空间，重点是它后排座椅是支持424比例放倒的，比传统的46比例更加的灵活。那就意味着如果你有4个人乘车的话，你中间那里可以放倒，然后堆置一些长条形的物品，无论你出去玩还是出去拿东西，这个空间机能都是相当能打的，并不会比普通的 B 级车差上多少。第三点当然是这台车子的内饰表现，包括配置啊。那这个车子号称有兰博基尼同款的出风口，那加上平底多功能运动方向盘，加上整车红色的风线，所以这台车子坐进来就有很强的战斗气息，而且整个中控的设计层次非常分明，凹凸有致，重点是这些材料配色的搭配使得整个车厢有很强的现代工业设计风，相比老派的豪华还有说宝马的随意，这个设计应该会讨很多都市精英的喜爱了。然后这台车子标配的屏幕也不错，像这台车子正常不选装的情况下，你依然可以得到2块10.几英寸的大屏幕，包括全液晶的仪表板。如果你肯加钱的话，像这台车子可以提供到1块10.5英寸超高清的液晶仪表给你。那另外一点就是这台车子还标配了主动安全，那不要说 BBA 啊，就算在20万级别的中型车未必都能配备这个配置，这个配置可以值10000块钱。那第四点肯定就是它的动力总成了，那这台机子最大扭矩250牛米，最大马力150匹，那对比奔驰 A 的180还有宝马的 1.5T， 这套动力总成它的性能还有说它的油耗以及口碑都是非常成熟的，在这个级别是相当能打的水平。虽然它是有点旧，但是我们不要只看参数，要看疗效。 OK，那第五点很重要，就是奥迪 A3 全系标配了后多连杆独立悬架，不像奔驰 A 竟然还要车主加3200块钱才可以从扭力梁升级到多连杆悬架。那对于一台豪华车来说，后独立悬架不应该是标配或者说最基本的素养吗？然后再说几个我个人觉得比较遗憾的地方，那首先就是这个车机啊，完全就是单机版的状态，基本上我们用不到任何我们常用的 APP，包括它的导航也是自带的，用起来并不是很好用的啊，所以我觉得奥迪是不是应该思考一下，能不能接入一些我们常用的导航、娱乐等等应用，不然浪费了这么高清、这么流畅的屏幕，对吧？那第二点就是在整车取电方面呢，只有2种电源，一种就是非常老派的12伏取电，另一种就是 Type C， 除此之外别无他选。那你要知道，现在双头 Type C 的数据线并不是很普及。全车都上这个东西啊，说真的现阶段并不是很实用的。那第三点就是它的鞍部设计我觉得是不够实用的，像这一块的一些功能完全是可以放在挡把区域或者说前部的，像现在放在这里既浪费空间而且又不美观，加上这个比较廉价的塑料啊，其实整一个这个区域是整个车厢里面我觉得最大的败笔了。那这台 A3 的动力总成呢，还是上一代的产品，只不过说奥迪做了一些优化升级。那它重点
是放在一些运转品质，包括变速箱的换挡效率上。像这台车子啊，其实它整体的动力的细腻程度，也就是它的扭矩响应呢、我个人觉得相比上一代的车型会更加的快，尤其是在中低速下的起步啊，跟车表现它会更加的顺畅，更加的细腻，而且这个变速箱也足够的快，足够的平顺，起码在我们近一周的驾驶时间内并没有发现有出现什么顿挫的感觉，所以它在一线城市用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当然也有一部分键盘侠会吐槽这台车子用的是老东西，但你要清楚啊，我们消费者其实更应该追求的是实际的使用表现，重点是它这套动力总成用了这么多年下来，其实它是相当成熟的，它的口碑都是有目共睹的啊，所以这其实是比较务实的一个选择了。当然奥迪有新东西不引进这种做法，我觉得是有待商榷的，那我还是希望它如果说未来有机会的话，可以在中期大改引进那台更新的发动机了。那说真的，这几天试驾下来，我觉得这台奥迪 A3L 其实各方面都非常满足我们家用买菜的一些需求，甚至说它在一些机械素质，在一些设计还有感性的东西方面，要远比一台 B 级车要高上许多。那我认为20万买一台这种豪华入门的 A 级轿车来说，如果你就拿来家用，完全没有任何问题，并不是所有年轻人都需要什么大空间油腻的 B 级车，对吧？这种 A 级车我觉得自有它存在的道理了。当然现在奥迪 A3 的优惠并不是很大，如果它的优惠可以稍微的跟上 A1 那两台车子的话，那这台车子我觉得会更加的香。